现在有请卢比奥国务卿，很高兴您能来，恭喜您荣任国务卿。谢谢。我想我们现在是上任的第10周还是第9周，我都记不清了。但这段时间发生了很多事，能够参与其中，为一位每天都在创造历史的总统工作，我感到非常荣幸。国务卿先生，您从2010年起就参加这个节目，我想大概超过100次了。您可能还记得我对世界的基本看法是，美国最大的敌手是中国，中华人民共和国。习总书记是一个强硬、冷酷无情的人，他与伊朗的狂热分子结盟，而且他们对我们构成了现实且紧迫的威胁。您是否认同这种世界观？一位外交官能这么说吗？我认为这无疑是我们面临的最大的挑战，我是这样看的，您说的对。而我们必须与这些国家保持关系，但我认为21世纪的故事将聚焦于美国和中国之间发生的事情。我曾在确认听证会上提到这一点。我认为中国人确信他们正在迈向成为全球最强的国家，确信这是必然的，只是时间问题。他们试图以某种方式驾驭这种崛起，并尽可能在此过程中避免各种干扰。如果他们最终在竞争、创新、努力程度上胜过我们，那是一回事儿。但如果我们单方面允许他们这样做，却又不遵守相同的规则，那就是我们的责任了。我认为过去20年大部分时间里发生的就是这种情况。有些人认为我们应该允许中国继续在贸易、商业和知识产权等规则上作弊。如果我们让他们这样做，最终他们会变得富有。当他们变得富有时，他们就会变得和我们一样。但事实并非如此，他们是富裕了，但并没有变得和我们一样。所以我想说，他们现在是一个富裕而强大的国家，他们将成为一个富裕而强大的国家。我们必须与他们打交道，因为不这样做是不负责任的。但我们也不想生活在一个我们需要依赖于中国提供我们所需物品的世界里。昨天《华尔街日报》报道说，国家主席习近平对你在巴拿马达成的关于运河的协议感到不满。今天又宣布，香港企业将推迟在墨西哥开设汽车工厂，以报复你试图夺回运河的举动。你对此在意吗？我们会把运河的控制权重新掌握在美国手中吗？是的，你看，正如川普总统所说，我们没有把运河交给中国。川普总统已经说得很清楚了，那条运河是我们建造的，我们把它交给了巴拿马，他不同意那个决定，但我们把它交给了巴拿马。结果有一天，我们醒来，发现中国的势力遍布整个运河。你知道，总部设在香港的公司，显然必须遵守中国的法律，控制着两岸所有的主要港口，基础设施也深深地扎根在那里，让中共从中获益。这根本不可持续，也不能继续下去。我们非常明确地表明了我们的观点，我们认为该条约已被违反。我们进行了一次很成功的访问，还有很多后续工作要做，但总统已经非常明确地表示，巴拿马运河不能成为中国的据点，因为运河是我们建造的，我们打算对其施加影响力，而且我们并没有把运河交给中国，而是交给了巴拿马。但事情并没有像预期的那样发展。显然这是一个冲突点，最好在峰会上讨论。川普总统和习总书记是否会在这里或那里有一个即将举行的峰会。我认为那次会面最终会发生的，虽然目前还没有安排，正如你所知。你长期关注这些事情，会面需要理由，我们必须知道会面的内容和结果。毫无疑问，那将会发生的。总统在他的第一个任期内就这样做，现在他会再次这样做。如果理由充分，他基本上会见任何外国领导人。我认为那次会面会发生的，但目前还没有安排。川普总统1月份还是后任总统的时候和我交谈过，我们谈到了香港的黎智英，他说他会把黎智英从监狱里救出来。你有没有和你的中国同事谈过关于把黎智英从监狱里弄出来的事情？因为如果我们不把他从香港的监狱里弄出来，他很快就会死在那里。是的，这是我们的优先事项，我们已经在所有可能的场合提出了这个问题，他们也知道这对我们很重要。我认为其他国家也积极参与提出这个问题，而且这件事需要继续进行，我们会继续提出这个问题。显然，对于某些事情，我们希望在媒体上谨慎发言，我们不想危及任何努力，但重要的是要知道，我们没有忘记这件事，它仍然是我们的优先事项。我认为世界其他国家也在向中国表达同样的观点。好的，现在伊朗的狂热分子向中国出售大量石油，这是他们之间的联系。我想谈谈这个周末对胡塞武装的袭击。首先，胡塞武装攻击我们了吗？还是他们只是在过去3天里不断发布新闻稿？因为他们发布了很多新闻稿，声称他们正在向杜鲁门号开火。而我理解川普的意思是，如果他们那样做，炸弹就会落在伊朗头上。卢比奥先生，目前局势如何？
你看，他们说他们发动攻击，我的意思是，他们发射了导弹，然后在距离100英里远的地方就被击落了，甚至没有构成威胁，所以国防部在防御上没有问题。他们当然没有像之前那样，在高峰时期袭击我们的海军150次，全球航运170次。也许我把这些数字弄反了，但无论如何都是不可接受的。关于川普总统，有一点就是他说到做到，而且你知道这项行动不是一蹴而就的，他现在每晚都在进行。我们会持续打击敌，直到他们不再有能力威胁美国海军和全球航运。与此同时，川普总统已经明确表示，伊朗将为其继续向胡塞武装提供的任何援助负责。川普总统今天早上早些时候发布了一篇文章，其中概述了伊朗仍在帮助胡塞武装，也许不像过去那样公开，也许没有过去那么多，但他们仍然在帮助他们，但这仍然是不可接受的，需要改变。所以我不会抢在川普总统前面发言，只想说，我认为我不需要向你们的听众证明，川普总统说到做到。你去过几次五角大楼，和阿联酋的首脑以及以色列人都打过交道。如果真的发生冲突，你认为我们会和盟友一起对抗伊朗，还是会单独行动？我认为总统已经表明了他的立场。他准备采取一切必要措施来阻止伊朗拥有核武器，他已经非常明确地表达了这一点。总统是一位希望促进和平的人，如果你问他，他会告诉你他更愿意通过外交途径解决这个问题，避免战争，这是他的首选，这永远是他的首选。但是如果被迫在拥有核武器的伊朗和采取行动之间做出选择，总统已经明确表示他会采取行动。至于其他国家是否会加入我们的努力，或者只是默默地在场边为我们加油，那是另一回事。但这当然不会决定我们采取的措施，因为我们认为伊朗以及阿亚图拉这些宗教狂热分子拥有核武器是绝对不能接受的。我同意国务卿，我们是否有必要的武器来摧毁他们进行非法开发项目第一地点？关于这个问题，我想说，这可能更适合由国防部来回答。但我有信心说，如果总统决定我们需要采取行动，阻止伊朗拥有核能力，我们有能力做到这一点，甚至可以进一步威胁该政权。但你看，我毕竟是在国务院工作，我们的职责是促进和平，而不是战争。当然，总统已经明确表示，和平也是他的首选。所以我总是告诉大家，我更愿意通过国务院来处理。但如果不行，我就不得不把这些事情交给国防部的皮特·赫克塞斯了。我们更倾向于在国务院处理此事，但这需要一个愿意合作的伙伴。现在，部长先生，我想谈谈驱逐航班的问题。我之前就说过，这是一个前所未有的案例。在我这个宪法律师看来，这是一个不具有可裁判性的政治问题。这位法官应该驳回此案。如果他们想上诉到哥伦比亚特区巡回法院，那就让他们试试。但他应该放弃，因为他不应该告诉我们该怎么做。这是我的政治观点。在航班起飞前，您是否和总统讨论过，我们会因此在法庭上遇到麻烦吗？我们不应该在法庭上遇到麻烦。我的意思是，这件事是在上周六也门局势发展的同时发生的，所以请允许我先退一步说，对我来说，这是一种外交政策行为。委内瑞拉有一个拒绝接收本国国民的政权，但他们有义务接收，所以我们必须与另一个国家萨尔瓦多和布克尔总统达成协议。这个协议是我亲自达成的，并且上周在谈话中再次跟进，一旦这些承诺做出，布克尔总统想在他的国家对这些在萨尔瓦多犯下罪行的人，包括 MS-13的罪犯，对这些罪犯进行审判时，我们就已经做出了一个必须遵守的外交政策承诺。我认为法官无权干涉美国的外交政策，不要只关注人们关注的移民问题。这些人是潜藏在我们国家的敌对分子，他们是一个有组织的正在破坏美国的国家安全的团伙，所以在与国际伙伴达成协议时，需要处理这些问题。您说的完全正确，我先暂停一下，给其他频道一个信号，我将继续和卢比奥部长谈话，稍后马上回来，请不要走开。我正在和卢比奥部长谈论驱逐出境的问题。部长先生，当您和布克尔总统谈话时，您是否和他达成了协议？当我们进行那些对话时，您是否收到他的任何保证，他会将委内瑞拉的恐怖分子与 MS-13团伙成员在监狱中隔离？
我们没有必要达成那样的协议，我们只是告诉了他我们要遣返哪些人，因为协议是这样的，这里有2类人，一类是他想要的，因为他们在萨尔瓦多犯了罪，现在在美国我们同意将他们遣返回去，这样他就可以根据他们的司法系统对他们所犯的罪行进行审判和处理。另一类是训练有素、有组织的帮派成员以及在境内的外国敌人，他们被安置在他拥有的非常棒的监狱系统中，而费用仅为在美国安置他们成本的一小部分。这是我们已经做出的决定，这是一个外交政策问题，我们不会反悔的，因为与外国领导人达成协议，这属于外交政策的范畴。至于说法官涉入执行外交政策的情况，我认为你们肯定会胜诉。我担心的是政治问题，因为我过去经常报道洛杉矶监狱里的帮派，如果把他们混在一起，他们会互相残杀。我不想把恐怖分子驱逐到一个会被其他恐怖分子杀害的地方。您是否有信心他们会受到保护，免受其他恐怖分子或在毒品集团里与他们有竞争关系的帮派成员的伤害？我可以明确地告诉你，我相信萨尔瓦多的监狱系统运作良好，这就是我们和他们合作的原因。他们有能力接收这些人，而且他们以前也这样做过。你知道，他们清剿了萨尔瓦多的 MS-13 帮派。他们有一套处理的方式，所以我认为我理解他们将如何处理这件事，而且无论如何他都需要分开处理他们，因为他遣返回来的 MS-13 成员需要在萨尔瓦多为他们所犯的罪行接受审判，所以这和我们送过去的那些人是不同的流程。我们送过去的那些人坦率地说只是一些外国敌人，所以我不太清楚他将如何安置他们，但最终我认为这是2个不同的轨道，他们只是恰好乘坐同一趟航班。好的，国务卿先生，我想回到以色列的问题上来。在我看来，我们的一些国外敌对势力正在利用互联网，试图在以色列和美国之间制造隔阂，而且反犹太主义的陈词滥调无处不在。他们正试图分裂我们之间不可分割的联盟。您有看到这种情况吗？您对此感到担忧吗？您认为我们的联盟有危险吗？我不认为我们的联盟有任何危险，但我认为确实有人在试图破坏我们的关系。有些人可能只是为了博眼球、涨粉或者其他什么目的，我不知道具体是谁，但他们的确存在。还有一些人，坦白说，他们就是憎恨以色列和美国。我们已经看到这种情况渗透到，例如本应是精英的大学里，我们大学里的教职员工和学生群体中，每天都有人积极地参与其中。他们不仅仅是抗议以色列，还在进行破坏、暴力、骚乱以及各种扰乱秩序的行为。看到这种情况发生，非常令人不安，因为它的核心我认为是反犹太主义。所以这也引出了对奈哈尔先生的驱逐程序。这又是一个不可诉的政治问题，您有权处理，您希望赢得该案并驱逐他。是，其他人呢？我们正在这样做，并且会继续这样做。底线是，如果你来美国之前就告诉我们你会做这些事，我们绝不会给你签证，我们本就不该给你签证。如果你拿到签证进入美国后做了这些事，我们会撤销你的签证或任何身份，并将你驱逐出境。我们不希望这些人待在我们的国家，所以我们不仅已经这样做了，还会继续这样做，而且我们会改进签证申请人的筛选方式。说实话，有些人当初是怎么进来的，真是令人难以置信。阿典，我还有一个问题想问您。国务卿先生是关于中国的。亨利·基辛格在其关于中国的书中说，毛泽东不相信威慑的力量。您认为习近平总书记相信威慑力量吗？我们能阻止他攻击台湾吗？我认为这是一个很难回答的问题，因为这关系到他的根本定位，以及他希望哪些东西成为其遗产的一部分。我的确认为，可以通过让武力攻打台湾的代价高于他所认为的收益来推迟和阻止他。但我们要清楚，他们认为拿下台湾的收益对于他来说是具有决定性意义的。他希望这件事成为他执政期间最耀眼的成就，所以那里的局势非常微妙。我们的政策保持不变，我们认为不应该以任何基于暴力或胁迫的方式改变现状。是的，上海公报里提到100年之后才可能出现变动，而现在仅仅过了50年，台积电总裁在罗斯福厅与川普总统的会面意义重大，这确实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这是否是我们决心支持台湾的信号？对，我们的政策和以前一样，一直如此。我们认为台湾的地位
不应通过武力或胁迫等任何方式改变。这是美国的政策，并且仍然是美国的政策，这一直是川普总统的政策，也将继续是他的政策。当他做出决策时，他是说话算数的。我就问到这里，卢比奥先生，和您交谈总是很愉快，感谢您的坦诚和直率，祝您一切顺利。谢谢。